现在开始我拿两架 camera， 一架在这里，一架在这里，我才能看到两个视角，比较容易拍啦，这样比较好。Hi， 我是俊贤，也有人叫我 Listen， 我是位集邮爱好者。集邮呢，这个爱好其实已经慢慢被时代淘汰了。希望通过我的影片呢，会让更多人认识与了解集邮这个爱好。欢迎来到我的集邮之旅。它是600块啊，不过不是600，它有一个 value 是600块，然后它的钞票上面有那每一任的阿公，这个是最大的，它有一个小的版本是60块的，两个 design 是差不多。说啊，老板娘多少钱啊？这样一个？18000。多少？18000。小张呢？这个是2张3200。2张3200。哦，它是连号来的，它的号码是好像 running number 咯。这个那天我之前的 video 没得嘎的，它的一个剪包来的。是34cm。可见得。1900啊！我的观众有什么像新手啊？你有什么好介绍的吗？新手的这是叫他们买 catalog 来看先。啊，看书先，先读书先。第二者是邮票的了解先。你会建议收钱币还是收 stamp？ 看兴趣咯，看兴趣啊！他的兴趣如果是邮票，他一定要邮票的嘛，那钱他就不懂的嘛。哦，收着收着，可能他会变，很难讲的，看自己。看个人兴趣啊，看个人自己的东西。一啊，他点击啊，根据他点击啊，要咱们立的就消他的意思很好，哦，可以的嘞。哇！为了他的就是华语，神如必胜吗？不神吗？必胜。这我毁。哈哈哈哈哈！蓝里面啊，这已经古董了，再也找不到了。可以找这位找老板买，那他的 Facebook 在这里。现在开始我拿两架 camera， 一架在这里，一架在这里，我才能看到两个视角，比较容易拍啦，这样比较好。通常人家收这个是收他的 boss mark 是吧？啊，这个 boss mark，boss mark， 然后是 full set，full set， 阿罗斯达，哎，阿罗斯达 spelling 好像现在不是这样的，不是现在不是，现在是 S-E-D-A-R， 就是 star 了，这个也可以接班了，接班了。This note, Japanese note is printed in Tokyo.
printed Venice, in Tokyo? Ah? Yes. Wow. When they attack Malaya, they attack in Kota Bharu. Ah. They don't have a good printing press in Kota Bharu. They bring the dial and come to Penang and print. And this is printed in Penang Peace Council. So this is printed in Tokyo, this is printed in Penang. Oh, printer in Tokyo, printer in Penang. Yes. That's why serial number. This is 800, this is only $8. Oh, this one $8, this one 800. 800 times. 800 times of war, really? Oh, ayo. No wonder.是那个华语叫什么？测试操。测试操。对。如果你在现场的话，你可以自己来选号码。因为它的号码都是很好看的。你可以选9999，还是选111？是 wrong of two。哎，这次没有出一张的啦。有啊，单张在这里。哦，单张在这里。这个是 uncut to wrong of two。对。然后这个有趣的地方在它有水印的，你可以前面跟后面啊，还有后面也有水印的啊，还有不是后面的底材不一样啊，对，底材不一样，前面啊，前吗？前面跟后面，对对对对，再看它的水印多一次。这个也是一个 treasure box 的样子啊，就是你找到好的东西你就赚到了，因为这些有些都根本是多过4块钱了。